就是刺激自己所谓不同思考的能力。那对于许多义工精神啊，以及很多地方都有感触。那回来台湾之后呢，对于自己想法最大的改变就是变得比较积极，然后变得愿意比较帮助别人。那这些精神呢，也就是一直促使的我，到今天都能够连续3年从美国回来之后，每年都回台湾以不断奉献的最大理由。第三关的活动是 Storyteller， 也就是故事接龙的游戏。Storyteller 就是这是一个团队合作上可以看出很大的一个关卡，这样子就是小队员们会有点像是故事接龙，那你就是你要马上临场反应，上个人丢给你什么样的题目，你要马上吸收，马上 present， 然后还要很有创意。Oh, it is a fun activity at night and people like to go there to have food and barbecue. No, lots of food. Like every weekend and.There are vendors, lots of vendors. Oh, night market. Yeah. Okay. 经常收看综艺节目的观众，一定对这样的猜谜游戏不陌生。学员必须利用最短的时间把提示告诉队友，但不能使用到答案中的单字。No, 911. The World Trade Center. Yeah. Okay. 这个游戏叫做 Cultural Knowledge， 也是英语活动的第四关游戏。最后一关则叫做 debate， 也就是辩论的意思。最害怕的话应该是辩论吧。其实我还蛮喜欢辩论，可是这次活动当中我们要用全程英文，然后我们时间限制很短，所以你要在短时间之内知道自己想要表达什么，然后你也要在短时间内听别人说什么，然后马上记下重点，然后反驳他。所以我觉得这是有一定的难度。那辩论我们是实际抓了辩论场上的规则还有模式，把它浓缩跟简化以后放到我们的活动里面。那为什么设计这个关卡，就是我们希望可以看到学员他们怎么在短时间内，在没有时间准备之下，你马上针对别人丢给你的问题马上做回应，然后检讨过自己的东西以后再丢出去给别人。对，我觉得然后像我们的题目都会是比较生活化很简单，譬如说高中生该不该谈恋爱啊，或者是韩国该不该吃狗肉该不该合法呀，这些也是跟当今有相关的议题，这样子。对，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就是你代表台湾出去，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项能力之一。Someone at same age like you, and we're still young, we have time. Time's up. Yeah. 英语活动刚结束，马上进行的就是团体动能活动。这项课程共分两大部分，第一部分叫做向目标挑战，学员们必须手牵着手，彼此互相配合，将套在身上的呼啦圈传递给下一位，但在游戏过程中紧握的双手不能松开。完成任务后，每小队必须自我检讨，定目标，以便利用更短的时间完成下一个挑战。我希望你们能够去仔细推敲一下，看看怎么让你进步的。你说，那项目要挑战这个活动，主要是让他们去体验我们一个 team 跟一个 team 不要彼此去竞争，而是每一个人能够去从活动中体验。那边能够自我去共同决定目标，然后挑战一个新的目标。我想每一个 team 都能这样的话呢，我想这个 team 的一个成长会很好。咦，这位同学怎么玩起气球来呢？原来这是第二部分的团体动能活动，叫做逐梦踏实。每队学员只能利用刀片、橡皮圈跟胶带将气球叠高。就是大家会，这边的人真的很优秀，很多想法。那当这么多这么优秀的人，怎么把大家的 idea 全部放在一起，怎么去达到一个共识？这个是我觉得未来就是对我们来讲很重要。当被领导者或当你领导人家或者被领导，你该怎么去发挥？对，做好你的本分。下午的课程同样丰富，主办单位请到了吕旭燕医师和学生们一同分享规划人生的经验，讲题就叫做如何迈向成功之路。
吕医师配合着生动活泼的投影图，让 Hobby 小尖兵们在轻松的气氛中获得了宝贵的经验。How do you think of Group Two? Outstanding! Outstanding! 三天的课程终于要告一段落了。每一位参加台湾营的学员们都得到了一张结业证书，也得到了其他队友的欢呼。对于想要参加Hobby青少年领袖会议的学弟学妹们，认为第一个最重要的是要积极，要认为自己能够在营队里面可以学到什么，这是最重要的。如果能够积极的思考的话，是很有帮助的。第二个是对自己有信心。有些学弟妹来这边的时候想说啊，对手都很强，在美国住过或在国外住过，但其实自己的领导潜力并不一定比他们差。英语的部分可以用学习再补强，但领导的天分呢是天生而成的，是浑然而成的，所以要对自己有信心。那第三个是对未来有愿景，对未来有愿景的话，以后不管是去美国或是回台湾之后呢，就愿意能够服务他人，那这在 Hobby 里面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有愿景，对自己有信心，并且积极思考，是我想对学弟妹讲的最重要的三件事情。尽管还不知道自己是否能获选为台湾代表，但是大家都在这三天中体认到热情、终身学习和回馈社会的 Hobby 精神。虽然只是短暂的相聚，但大家的友谊一定不会改变。学员也相信，带着这份友谊和精神，他们一定能够创造更美好的世界。